阿根廷，你想睡觉了是不是 ？Hello you， 爱一人，欢迎射手老王，欢迎所有的宝宝。漫长风雨也别结局，好哇、啊，你挂着啊。我继续慢慢挖。好不好被我挖中？Hello， 我也不会坚强争取，对，差一点点 ，a little， 就差那一点点。Hello， 吉米，晚上好。我要播到三点呢，如果你们想睡觉的话，你们要先去睡觉。Hello， 世新，世新晚上好。胡言乱语你好，还有梦幻，快乐你好。就大家都睡着了。风吹不醒你好，欢迎幸福的人生，欢迎小川。记着你忘了，有些尺度在内心的角落。大雨将至，满地潮湿，从前的天光或是伊里弗兰，欢迎你。你也挂着啊，你挂着给我小刷，挂着我小刷试试看。不是，大雨将至，满地潮湿，从一眼看在流逝。多年以后，每段故事从来结尾都相似。给我再一个口红。嗨，味道，欢迎孤单 ，Leo 你好。我等等去煮汤圆，有人可以提醒我要关火吗？因为我昨天没有吃到汤圆。芹菜青芽你好，我最近想要变胖一点，我觉得我最近好像变瘦了，有点瘦，不知道为什么。Hello， 永远的火鸟。晚上好，觉得好像大奖挖不出来了，汤圆很贵，不要浪费。恶魔，我就是买了那个，我们家有买，我冰箱有发现那个什么芝麻的花生的跟抹茶的嘛，抹茶是我买的，然后我只有吃到抹茶，另外两个还没有吃到。你早点睡，开始在。我想变胖一点啊，二分之一。我想变胖一点。二分之一，今年有吃汤圆吗？我有吃吧，恶魔。都烧光了，没有，还有，我全部煮完。恶魔今年有吃汤圆吗？二分之一有吃汤圆。哎，那你没有吃过咸圆吗？咸汤圆我没有吃过，我觉得咸汤圆感觉就不好吃。嗨，绿茶，旋转走位你好。你出现，谢谢分享一生平安。也许誓言会改变，时过境迁。咸的包肉的好不好吃啊？我没有吃过哎。Hello， 落叶。时间老去的路边，看人。那你觉得好吃吗？咸的包肉你觉得好吃吗？把
兰克，你好。奥本斯，那个璀璨加冕4000块那个没有炸到，你觉得有机会吗？欢迎小，欢迎心意。只是寒冷路长的冬天，无法我倔强的思念，不敢点。如果冰冷的大雪冰冻了一切，我会等在原点等你出现。我们家小雨炸过一次。也许誓言会改变，岁月会经过境界，不断的上演，不断的蜕变，哪怕沧海桑田。时间老去了容颜，依旧白一片。我在扫霞。嗨，小哥，欢迎所有的宝宝们，大家圣诞节快乐。那么甜。所以看人，恶魔，你到底喜不喜欢吃咸汤圆？你喜欢吃咸的还是甜的，恶魔？谢谢二分之一。二分之一不想炸猫吗？还是硬要挖坑给他，因为他还没有炸到猫。一切也许是哇，好吃。你喜欢吃甜的跟咸的都喜欢，那你最喜欢吃的是什么口味？你有去买奶茶的来吃了吗？阿志你好，欢迎令。时间老去了容颜，还没，都已经过了吃冬至的汤圆，你还没有去买。等一下。